姓名7仔，年龄14岁，昵称仔仔，哈哈。外号巧克力仔，巧克力熊，巨蛋小王子，地主家的傻儿子，社会熊，吃耳兽，秦岭小巨蛋，秦岭黄毛，800个新年子，颁授制作者美拉德熊，蛋仔，脏脏熊，大脑袋，金疙瘩，七仔波波，七大爷，焦太郎，胖宝宝，七夫，洪七公，熊猫界的泰森，身高1.8米，体重超过100公斤，籍贯陕西佛坪，学历研究生毕业，长相颜色奇特，憨态可掬，圆头圆脑，完美侧颜，性格表里不一，心眼贼多，心机小熊，疑神疑鬼，家庭成员父亲喜悦，母亲妞妞，大老婆猪猪，孩子秦华，二老婆正正，孩子八仔，三老婆勇勇，四老婆小新，五老婆齐明明，孩子全运仔，六老婆锦心，孩子锦小七， BGM 小呆萌，职业演员，爱好吃竹笋，盆盆奶，交朋友，聊天，演戏。年终总结今年7仔我工作上非常敬业爱岗，还帮助同事阿宝从3线熊猫提升到1线网红大熊猫。生活上在饲养员的精心照顾下，每天吃得饱饱的，睡得好好的，还有许许多多关心我的姨姨夫妇们为我保驾护航。唯一让熊遗憾的，隔壁二郎实在是欺熊太甚，自家老婆的好几个孩子都是他的。新的一年，希望姨姨夫妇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财源滚滚来，福寿年年增。